刚好现在也在问他，你说去玩那个游戏的吗？灯光光。不用，你不用叫，我走路过去就好。知道了，就是那个，就是陈荣今天打电话，妈妈，为什么我的房间只有5平？我说对啊，你5平啊。然后他现在跟我煮那个主卧房10平，我就跟他说哦我要住10平，但是我就取消你的去。然后在那边差不多12点多1点就把我叫醒，我就在那边懵着，好吧？打破他跟东西弄一下，关键是，没有，我意思就是像在多大的空间，不管小的车大的车，你的收纳功能没做好，会让你实体影响，你这么够用。你看我台湾那个3棍杯，我是看我顶个贵。哎，啊对啊，我那个社团有个，就是那边，那你等下我们就平常那个汤也在冰箱的，啊，因为还是算是这些东西。哦，那你现在别用。对啊，休息一下。换阿姨我那我找阿姨，看她那个做大先。哦，这么早？我最早对啊，你们都轮到12点。好像已经有跟说过，差不多才会现在已经到11月底。他没有跟我讲说到12点，然后我10月就开始做了。我是今年1月初开始，因为是那个人好像做了1、2个月都没有做，然后刚好我跟阿德说完之后他会做6月。那你看我看到什么？就是你就固定在做我记得是10月初就忙了蛮多事情，就是先跟他讲这个，然后接下来就是生长的组件，也是到今年，然后就提早2个月，对，也弄完，然后呢，真的是快被他们搞死，不是因为我看3种，可是我平常附近都在海总，在海总，然后平常附近的护总，对，然后3种那边的志工跟我讲说我要看什么神经内科，看什么科，耳鼻喉科，这些科我都没看过，然后我想说，就是医生要有诊疗记录嘛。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. Terima kasih. Itu pesananku udah nyampe ya. Pesananku udah sampai semua. Jadi terima kasih. 可是因为我不熟，就是也是跟同事吵架，介绍这份工作的同事，对，然后我们就是因为他们会远端监控，他会觉得说你不认真上班，因为我们没有底薪嘛，我们的薪水是来自于。Terima kasih. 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. Aku masih di就是等于说公司亏钱，对啊，他们觉得这样masih di 7. 就反正就是会监督我。